讲部长、各位与会贵宾、各位青年朋友，大家好。我们是亮语文教育团队，我们团队是由4位来自不同师范体系、拥有小学教师证，并且有现场教学经验的老师所组成的。我是报告者彭于亮。今天针对国民小学师资培育提出了优质化的计划。首先想请问在座各位一个问题：各位在我们的求学过程中，是不是都曾经遇到一位很棒的老师？因为那位老师我们喜欢上那一个科目，而且把他当作人生的楷模。我们是不是也曾经遇过一位很糟糕的老师？因为我们排斥那个科目，甚至放弃了我们学习的动力呢？由此可见，老师的重要性。我们认为一位好老师，他必须要爱学生，必须要对教育充满热忱，并且具备教学的专业。那现在到底是由怎么样的老师在教我们的孩子呢？这是我们上一期《天下》杂志的标题，让我们非常的担心。里面主要是针对教育预算不足，于是大量聘请代课老师。那这些代课老师呢，很多是没有教师证的，造成孩子的学习破碎化。那我反问各位，如果老师有了教师证，然后是透过甄选的正式老师拿到，各位就放心了吗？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教学现场。各位如果有机会到教室里面走走，几乎都可以发现，几乎每一间教室里面一定都会有没有在听课的学生，几乎了。那他们可能在做自己的事情，可能在发呆，甚至是趴着睡觉。那如果去问老师，老师视而不见，他会告诉你说，这些孩子他不吵不闹就已经谢天谢地了。那我也做好我自己的工作嘛，我并没有做什么，多做也不会多赚钱。再过来，每次到了分班的时候，家长都会烧香拜拜，希望可以遇到好的老师，毕竟机会不高。那讽刺的是，老师也会去烧香拜拜哦，他希望不要遇到难缠的学生跟家长。我们亲师生之间的互信任关系，在一开始就破裂了。再过来，每到新的老师要开始带班的时候，常常班上就开始有学生开始转班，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师培刚训练出来的老师是无法直接上讲台的。难道这一切都是老师的错吗？的确，老师要负绝大部分的责任，但是请不要太苛责老师们。我们在师培的过程中，有没有人教我们如何去同理学习成就低落跟意愿低落的孩子？没有。有没有人教我们如何去跟家长谈教养，如何引导孩子，带领他走向最适合他的一条路？都没有。所以可见我们的师培过程中肯定缺乏了些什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师培现况。现在的师培中心是广为设立的，不但资源分散，而且素质参差不齐。再过来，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只要你的分数够高，你就可以加入师培体系。不管你到底具不具备当老师的特质，在培训的过程中，你只要修毕远低于芬兰跟日本的40个教育学分就可以毕业，而且这些里面大部分是针对理论的部分，而你所学的东西跟未来教学科目又不见得相关。像我本身是念语文教育，可是我在小学现场我去教过美术、音乐跟体育，各位，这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再过来实习的时候，只要老师有3年以上的教学经验，就可以担任关键的辅导老师哦。那不管这老师本身素质如何，能力如何，又有爱带领你这样的关键角色，而实习生实习的面向又相当的狭隘，可能只会针对到1个年段，而且只有半年。在甄试的时候，全国的考科各异，而且是重于理论大于实用，让很多厉害的老师根本是无用武之地。好不容易当上了老师之后，再重新摸索。教育界有一句话，我们都是在当上老师之后才学着怎么当老师的，在这个背后到底牺牲了多少孩子学习的权益？而再过来，我们好老师的经验又没有一个好的管道可以传承。由此可见，我们在每一个培养的环节都出了问题，因此我们提出了一个优质化方案。首先，我们认为应该要所有教育培育师资培育的单位能够转型成为教育学系，就像某某大学的医学系专门培育出好的医师，那某某大学的教育学系专门训练出好的老师一样，不但可以统一使用所有的资源，还可以保有自己该有的专业。再来，在考选的时候提高门槛，提高素质，同时加考教育术科，能够筛选出适合当老师的师培生。再过来，我们把学制改成7年制的硕士课程，不但可以给师培生更全方位，包含认知、情谊、技能不同层面的训练，而且呢，还可以提升老师的专业形象以及日渐低微的社会地位。那并且将现在所学的主科跟未来的未来教学直接做结合。在实习的时候呢，辅导老师有透过一个严格的遴选跟奖励制度，因为毕竟辅导老师是实习生要踏入职场之间的最后一个导师非常的重要，并且让实习生能够全面的接触各个面向不同的年段以及不同的层级。
在甄试的时候能够统一考核，并且重于现场的教学能力大于理论的部分。在训练的部分，除了学校成立老师间的互助团体之外呢，让优秀的老师能够回到师培体系。毕竟我们现在的大学教授里面很多是根本没有小学现场的教学经验的，所以如果能够让真正有教学经验的老师回来传授他的经验，这样的传承是非常好的。我们相信通过这样的方式，能够训练出更多优秀的老师。毕竟师资及国力，不管什么样的教育体系，都需要有好的老师来执行。那就拿现在最热门的国民教育或者技职教育的议题，我们的12点国教希望能够透过均值化，然后打破明星学校的思维。为什么我们要去请明星学校？因为明星学校除了设备好之外，因为他们有很多好的老师。各位试想，如果我们所有的学校都有很多好的老师来带领学习风气，那我们何必往窄门去请呢？技职教育的部分，如果从小孩子就能够遇到懂得欣赏他，带领他走向最适合道路的老师，让孩子知道其实升学不是唯一的管道，那我们技职的教育推行是不是也会更加的蓬勃？所以一切的关键就在后头的师资培育。我们是一群老师，一群可以让孩子期待我们每一堂课的老师，因为我们热爱教育，也因此忧心教育。套句刚才蒋部长说的话，成功与成就。我的父亲是老师，他告诉过我，为什么老师很伟大？因为只有老师是以成就学生成就为成就，而不是以个人的成功为成功。所以希望我们的国家可以调整我们的师培制度，成就出更多的好老师，让好老师来成就我们的孩子，带领我们的孩子，我们国家未来的栋梁一起进步，带领我们的国家大步向前迈进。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一起鼓励国民小学师资培育优质计划，由彭于亮代表授奖，成员另有陈品轩、陈怡如、叶婷君，恭喜他们！